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发生的热门事件。冯一干当选 BC 自由党党领。温哥华唐人街春节期间两度遭到破坏。加拿大的乌克兰人举行反俄罗斯集会。渥太华警方试图快速解决卡车车队危机。西捷航空宣布三月将减少20%班次。温哥华黑帮头目命丧泰国。欢迎来到 SG 新闻空间站，今天是2月7日星期一，我是 Ashley。 热点资讯一站锁定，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首先为您播报头条新闻。冯一干当选 BC 自由党党领。 BC 自由党党领竞选结果在上周六揭晓。曾任 BC 省副省长及财政厅长的冯一干在第五轮投票中获得 52.19% 选票，击败省议员骆佳英及李耀华等其他六名候选人，成功当选。此次投票中，骆佳英以34%的得票率位居第二，李耀华以14%的得票率位居第三。现年59岁的冯一干在上周六晚上与他的妻子和两个女儿站在胜利的舞台上发言，感谢竞选团队和家人对自己的支持，也感谢选民对他的信任。冯一干表示，他会努力保护每一个 BC 省居民，让他们得到尊重，并会与原住民合作，实现真相与和解的进程。他会履行选举时承诺的议题，全力以赴为 BC 省人民服务，致力于解决包括住房、环境、儿童以及多元化社会发展等民生问题，致力让省民过上美好的生活。下面为您播报家国新闻。温哥华唐人街春节期间两度遭到破坏。温哥华唐人街的两座狮子雕像在初四和初五两度遭到破坏，被涂上颜料和标语。当地警方认为这可能是仇视案件。据 CTV 报道，两座狮子雕像的头顶和基座被涂成蓝色，在基座上画有奇怪的字符，其胸口的吊珠则被涂上了星形图案。当清理人员在周六下午赶到现场时，发现左侧的石狮又被泼上了一层红漆。清理工作一直持续到下午4时。虽然正值春节，但路上没有多少行人，因此没有目击者。警方发言人称，仇恨犯罪部门正在调查此事，并对唐人街多次发生类似案件表示沮丧。中华文化中心、千禧门和中山公园附近曾多次发生仇恨犯罪。早在去年12月，就有人因喷涂种族主义言论，涉嫌种族仇恨罪，被判刑240天。目前，警方正在考虑恢复唐人街周围的监控设施。加拿大的乌克兰人举行反俄罗斯集会。乌克兰人大会在加拿大各地组织反俄罗斯集会，旨在获得更多援助。大会代表表示，西方世界必须尽一切努力，阻止俄罗斯入侵东欧，不然将重蹈二战覆辙。这次集会得到了来自立陶宛、白俄罗斯和波兰社区的支持。与会者高呼阻止普京，停止战争。加拿大的各主要城市在周日都有举行类似的集会，而多伦多的集会就直接设在俄罗斯领事馆外。乌克兰人大会的多伦多分会长称，俄罗斯的野心是整个欧洲，如果乌克兰被吞并，那么西欧各国将唇亡齿寒。他还称，加拿大是第一个承认乌克兰独立的西方国家，特鲁多应该延续传统，继续支持他们。加拿大国防部长在上周刚结束对乌克兰的访问，分析人士认为，加拿大可能会借此提供更多援助。渥太华警方试图快速解决卡车车队危机。渥太华警方表示，他们对在首都举行了两周的自由护航抗议活动进行了多次逮捕，并开出了数百张罚单。警察局长称，正在进行的抗议活动是对该市的围困。市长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并向法院申请禁令。上周末，数百辆卡车陆续加入抗议队伍，驶向渥太华。周六下午，在政府市政厅的动员下，数百名反对抗议者对市中心的示威活动进行了反击。批评人士指出，渥太华警方未能妥善管理和惩罚24小时按喇叭和封锁街道的抗议者是严重的失职行为。警方在周日晚上9点宣布，多辆卡车的燃料已被扣押。7人被逮捕，并对其中的5人进行诉讼。目前仍有60多起与抗议有关刑事案件正在调查中。西捷航空宣布三月将减少20%班次。为响应加拿大的防疫政策，西捷航空本日稍早宣布，三月份的航班将减少至少20%。
西捷航空的发言人表示，自去年11月以来，民众受变种病毒影响，且加拿大仍然坚持出境必须缴交核酸检测报告的规定，导致了航空业的生意惨淡。也为了避免售卖机票后仍然需要更改、取消航班造成顾客的困扰，西捷航空决定至少减少三月预计飞行的航程。加拿大航空也表示，他们和西捷航空一样，将会减少三月份的班次，一直到政府愿意放松旅游限制为止。西捷航空的代表也在这次的谈话中向加拿大政府请求，将72小时前的核酸检测报告改成乘客落地。入境时在现场做快速筛检的形式，尤其是针对已经完成接种两剂疫苗甚至加强针的旅客。毕竟核酸检测一次要价不菲，对于仅在美加两国往返的旅客来说，这样耗费的时间和金钱成本过高，大大降低了出行的意愿。温哥华黑帮头目命丧泰国。当地时间2月6日，泰国普吉岛警方接到报案，称一名加拿大人士于居住酒店门前遭枪杀身亡。事发地点位于普吉岛当地一间大型豪华度假村内，并且有超过180间独栋别墅供游客选择。根据警方现场的调查，死者为32岁的加拿大人桑德胡，并且死前至少身中十枪。据悉，桑德胡出生于印度，七岁时便移民加拿大，在 BC 省的 Abbotsford 与亲戚一起长大。由于其凶残的手段，桑德胡曾多次被定罪，还被警方怀疑为 BC 省联合国邦的高级头目。值得注意的是，他也与去年在温哥华机场被枪杀的帮派分子有着非同寻常的密切联系。有消息人士透露，当桑德胡听闻温哥华机场枪击后，曾一度召集手下成员寻求报复。不过，泰国警方表示，从目前证据来看，这是一场有针对性的谋杀。可以确定的是，两名枪手均为加拿大人。以上就是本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这里是 SG 新闻空间站，我们明天见。